机场遍地甜，大宝天天见。啊，又是一个阳光明媚的好日子啊！今天到哪儿去发财呢？就去追港吧，好久没去了。哎呀，这前面怎么还有个人？给他撞死完事。哎呦，小伙子蛇皮走位牛得不错，那就放你一马。不过不要妨碍我的发财大业哦。啥玩意儿，还追上来了？鸣笛警告，我劝你善良。现在跑已经来不及了，再见了您嘞。哎呀，一个八倍镜真肥呀，我说来追赶发家致富，我想没人有意见吧。哇塞，这就第二个八倍镜进账了，虽然我自己用不上，不过我今天就想看看整个追赶到底给我出几个八倍镜。三级包舒服，这样就能多带上几颗雷了，嘿嘿嘿。第三个了，还附送一个三级头，堪称完美。第四个，一个追港捡了四个八倍镜，足够养活一个队了呀！这绝对不是我认识的追港，他以前再富也没富成这样啊！20年过去了，我已经送完了整个追港，好像也只找到了这么四个八倍镜，不过总的来说已经是富可敌国了。好吧，就把这多余的三个丢在地上，留给有缘人吧。毕竟放在包里也占地方。哎，那边房区打起来了，作为刺激战场劝架第一人，就没有我不敢劝的架，好吧，冲啊！这楼上应该还藏着一个，得小心一点。嘿嘿，果然想蹲我鸡大宝，你还差些道行。这两辆车的姿势有些销魂，想必刚才是经历了一场恶战，边上应该会有人。果不其然呀，不好，自信换弹了。不过还好问题不大，这个小子就是个愣头青。前面刚才跑过去一人，咱们悄悄尾随过去。嘿，你个小伏地魔，还好鸡大爷我眼神好，不然还真找不到你了。哎嘿，远处原野怎么有个黑点？莫不是个伏地魔哟？果然，先开一枪警告，随后一手爆头。实话说，这枪爆头，我把我自己都惊呆了。哎，有车声，后面来了一个，嘿嘿，打他一个措手不及。下个圈居然刷在了房区里面，不过贸然过去显然是瓜皮行为，直接进去容易被掏屁股，所以一定要先把后面摸干净。果不其然，后面恰好有个趴在圈边的幻影坦克，从边上绕进圈，而这里居然还有两个空投，过去捡波漏也是极好的。先掏一把狗杂，再看看另一个。我的天 ，AWM 都没人要吗？不过确实，这么小的圈 ，AWM 的作用也不大了。不过聊胜于无，悄悄摸进去。车旁边居然还藏了个人，还好我有 AWM， 一枪爆头，不给他任何反应的机会。场上仅剩四人，最后的雪花圈刷在仓库里，我还是先进去占据有利地形。眼看最后的安全区就要消失，场上四人没有一人提前暴毙，我默默打上了一个医疗箱。成功打上。我正打算以血量优势冲出去捡漏，没想到光子已经将我的敌人全部淘汰，这简直可以算是拼药吃鸡的教科书啊。